小姨阻挡不了我们前进的心，一边学医一边在出镜。鱼太多了，几个汉堡还在那照镜子，好像是黄牛干哎，好好看。有人。来，只小多啊！哎，其实也挺好的，能省省耶。放那么多呢？镜头镜。今天没得路啊，刚刚领了一张衣，捡了一堆乱七八糟的，我只认得都是青头镜，其他的我都认不得。今天以失败告终的一天，全部倒掉，不然拿回去会被我妈吵死了。吵！嘎空间啊，一身全部领石头。不甘心，昨天下雨，捡了一堆走宝镜，今天我们又来哦，小邓，今天加油！加油！今天低保有哦，找着我爱吃的奶酱镜啊！姐，昨天晚上不是奶酱镜啊！来啊来啊，我来抢！姐，你看这个，哇，嫩得很嘛，自己多，这都刚刚合适，扯下来扯，这里还有一朵啊！来，好得很，好得很，这都让你采烂了哦，你看多嫩样的啊！用好点的镜子就这样，背个不会捡镜子的人全部糟蹋啊！这个是和牛肝，接起来。哎妈，朋友们，这份可算是得火，接起来，接起来。这个可是这么熟了，装下黄牛肝镜啊！天哪，今天我们把问题解决了，放进去，放进去。姐，啊，我接了2朵，你看。妹妹，你这朵瞧瞧，很熟呢，和牛肝啊！今天我们发财了，你望，我捡了一朵黄牛肝、和牛肝都有。今天我们有口福啊，放进去。我已经拿掉了，可是要不成了。这朵生虫啊，不要啊，不要，也认不得是哪样镜。点，咦，都不进，踩掉。走，继续。哎，这都是哪样镜？接起来瞧会，火的像豹子一样，你看。喂，底还有朵回跑镜嘛？能省耶，接起来。嘎，好粗哦。哦，这个打造。哎，虫吃多一小点，大不影响，放进去。2朵都放进去，回家再说。刘姐，你讲我捡了一大堆。这个吃不成，朋友们都说对我镜吃了会拉肚子。不会吧？慢拿回去，我炒给你吃。嘘，不要说，悄悄的。尽量。吓我的，我这样。做什么？走，不要急，妈还盯着琵琶眼怎么？没危险来。妈呀，爷，走回家了，今天的低保一定要保障啊！来，这就干不得了。爽歪歪的一天，虽然少买少点，大狗吃一顿啊！走，回家。还是下个1镜子多，捡都没捡得几多。姐，不是我们那个看完了，就还能够接完了。可能是嘛，2、5、6点就起床，我们起完了再起床。来晚了，下回来早点，好。